这是一个引人入胜的故事。迪埃尔，一个30岁的飞行员，曾经有着充满活力、激动人心的生活。然而，在2021年11月，这种生活似乎彻底结束了。由于一个小手术，一个切除阑尾的手术，手术后发生了一系列的事情。出现了几次并发症，这改变了他的人生。手术中发生了一个意外的变故，他的大肠和小肠在手术中发生穿孔。他进入了一段极度痛苦、沮丧的时期。他被诊断为腹腔脓肿、胃肠漏。尽管有最好的医院为他手术，但都没有果效。他们每次的尝试都没有找到解决方案。迪埃尔的家庭成员们意识到，他们需要一种超自然的力量来得到他们的解决方案。2022年的7月，克里斯牧师医治涌流的现场新闻点燃了他们心中的信仰和希望。在医院，一个虚拟的治疗中心被为迪埃尔设置了起来。他在遥远的迪拜参加了活动。圣人克里斯牧师以强大的力量为全球观众服侍，在耶稣的名里宣告所有人的健康和康复。我在耶稣的名里带给你医治。这是你的时刻。不管你经历了这个情况多久，没有关系，在一瞬间会发生一个改变，在一瞬间，在神儿子耶稣基督的名里，我斥责你身体里的疼痛，我斥责你身体里的虚弱和疾病，无论是什么疾病，我命令它立刻停止。在耶稣的名里，你被医治，你的虚弱被医治，你的虚弱离开了，力量恢复到你的身体中。在耶稣的名里，你变得强壮，变得强壮，变得强壮。用你的脚站起来行走，在耶稣的名里。迪埃尔经历了超自然的神迹，发生在他身上的事情超过了正常人的理解。荣耀归给神。我们一起来看他鼓舞人心的故事。那是在2021年的11月17日，那天我过得很忙，一切都很正常，没有什么不同。那是一个星期六，我去了一个朋友的婚礼，我还当了伴郎。我们从婚礼上回来的时候，我很累，我没有吃东西就睡觉了。然后到了星期日，尽管那天有人为我预备了食物，他们没来得及给我，时间已经很晚了，所以我就睡觉了。然后我在星期一醒了过来，我的肚子开始感觉很痛，非常痛，我的肚子变得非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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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痛。别人赶紧把我送去了医院。当他们送我去医院的时候，我的症状更严重了。医生说我当时有阑尾炎，必须马上做手术。我的阑尾当时已经填满了，马上要破了，这就是我为什么这么痛。然后手术完成了，手术马上就完成了。我醒过来，发现我还是很痛。手术过后第一天，我的肚子开始发肿，医生说他很困惑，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大家也都急得团团转，想知道发生了什么。然后大家就想带我去医院。简单的说，
我开始有了一个很大的肚子，发肿的肚子，我的肚子变得很大，好像要破了一样。医生说，如果我想变好，我需要再次做手术。最后，事实上，在不到1个星期的时间里，我接受了来自同一位医生的4次手术。最后我们不得去到一个更大的医院。当我们到医院的时候，医生说，我的肠子已经穿孔了，有很多的洞，没有救了。我的肚子当时到处都是粪便，你知道粪便没有办法按照正常的方式流动，所以它们在我的身体里到处流动，还和我的血混在一起，太疯狂了。我的血里全是粪便，它们很脏，所以那个医生甚至不明白我为什么还活着。一个医生说，我大约50%的肠道已经被切除了，我只剩下1半的肠子，我的身体开始恶化，政府开始介入，他们说这个年轻人不能死，他们想要把我送出去。我就被送到迪拜去接受更好的治疗，那里有更好的、更专业的医生，但他们还是无能为力，他们帮不了我。当我们到迪拜的时候，治疗开始了，他们带我去做了一次 CT 扫描，他们检查我的时候说，我的肠子很不好，已经穿孔，大肠里有很多的洞，他们需要给我再次做手术。于是他们把我带走了，然后又做了一次手术，他们再次切除了我的肠子，我又被切除了30%的肠子，所以我只剩下了20%的肠子。当我从手术室里出来的时候，我的肚子依然很痛，我不能吃东西，我没有任何改变。我告诉我母亲，这种方法行不通，情况没有变得更好，反而更糟了。医生的专业素质已经很高了，但他们也说他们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他们已经尽力了。你知道，已经没有希望了，生活已经，我的生命已经基本结束了。在那场手术之前，其实我已经死了4次了，我已经昏迷4次了。在那段时间里，有一个广告，是关于医治肿瘤的。在医治肿瘤的前一天，医治肿瘤在周5开始，所以在周4的那天晚上，我做了一个梦，在那个梦里，我看到自己在一片开阔的田野里，克里斯牧师来了，他在服侍，有许多人期待得到他们的医治，但接近牧师很难。克里斯牧师身边站了很多人。当我醒来的时候，圣灵开始服侍我，我想出现在屏幕上，但我没有出现在屏幕上，所以我很认真地听，靠着信念。我等着神人祷告说我会没事的，我等着。牧师开始祷告，他说你已经被医治了。我就把我鼻子里的管子拿开，把我身上的管子拿开，我把它们全都拿了出来。我本来不能说话，不能走路，当你问我问题的时候，我只能摇头，但我开始说话。我把所有的管子都拔了出来，我感觉到能量，感觉到改变，在我身体里发生，一点一点，一点一点。这在星期5发生。他接受了医治，然后开始在医院里靠着自己的力量行走。他开始行走，然后他开始问我们要食物，开始吃东西。在这之前，医院需要在星期1给他做手术，他们说为他准备了星期1的手术，但是在星期1的时候，医生来了，他们说他不再需要做任何手术了，他没事了，他很好，赞美主的名。他在吃东西，他很好。在第2天他吃了6次，第3天吃了11次，第4天吃了15次。你知道那些食物去哪里了吗？这是一个没有肠道的人，这只能是神做的。
在不到1周的时间里，我已经能走路了，能说话了，能吃东西了。不到1星期我就出院了，我不再用漏带了，它们被摘除了，我能自己上厕所了，因为我本来就可以，我完全自由了。我想对牧师说，谢谢你，克里斯牧师，我爱你。我想说，谢谢你，允许神来使用你，使用你做这一代人的祝福。我想说，不要停止医治涌流，不要停止。世界上有许多人需要医治，我相信这些神迹会触及世界。一切荣耀归给神，谢谢你，克里斯牧师。